两厅院的新点子剧展邀请台南人剧团导演廖若涵指导德国当代剧作家的《阿拉伯之夜》，故事讲述一座大楼停水，让平常很少有往来的五个住户开始有关联。五个演员用声音跟肢体在极简的舞台上演出一个非常魔幻写实的作品。水沿着墙壁往上爬，听起来像是一个人在唱歌。微弱的歌声顺着走廊爬上楼梯。阿拉伯之夜是德国剧作家罗兰西梅芬妮的作品，用都市生活中的写实声响开启了一场听觉的魔幻旅程。我可以顺便进去检查有没有漏水吗？突然有人来开门，是他，8楼32的房客。他穿得有点少，满身大汗，站在门口。我听见有人按电铃。嗨。晚安。晚安。极简的舞台上，演员在角色跟歌队间转换，庞杂的剧情紧密扣连推进，犹如阅读一本推理小说。是这次几乎就是一个空台，没有任何道具，只要一个空间，然后一个演员在这里面移动，他们其实可以很有力量，非常非常简单的元素，但是可以透过声音去创造观众对这个空间的想象。演员用他们的身体、他们的声音，快速的让观众可以进入这些场景，然后可以想象他们用自己的身体跟声音在当下创造出的画面。在声音中开启想象，《阿拉伯之夜》要谈现代人的孤寂与疏离。